安静的皇室别院之中，一位侍卫正在窗外巡逻，似乎眼睛瞎了，耳朵也聋了，根本听不到也看不到。皇室的重点看管对象长公主正在和她的亲信秘密谋划着什么。李云瑞缓缓说道，她太多疑了，所以不需要设计什么，她自己就会跳出来主动设计。而且她很自大，自大到可以将计就计。什么狗屁东西，哪里有什么计，根本就是他自己一个人在那里玩。只是本宫怕哥哥寂寞，也只好陪他玩一玩。大东山自杀似乎已经成了很荒唐的明面上的事，他知道我要杀他，等着我去杀他。我明知道他等着我去杀他，却还是要去杀他。真的很有趣。袁弘道听着这段绕口令，看着长公主唇角那抹笑容，却并不觉得有趣，反而生出淡淡的寒意。明知道大东山上是个局，长公主却义无反顾地跳了进去。难道她真以为叶流云这位大宗师可以改变整个天下吗？虽然在黄奕死后，她已经成为李云瑞最亲近的谋士，可是她知道这位长公主殿下虽然这两年来似乎一直被陛下和范闲逼得步步后退，从无妙手释出，可在计谋方面实在是没有太多需要自己的地方。也正是因为如此，对于长公主最后的计划细节她一直没有摸清楚，自然也就无法去禀知院长和皇帝陛下。但身为谋士，在这种关键时刻，无论是为了伪装还是更取信于人，袁弘道都必须说出一些该说的建议，所以他望着长公主的眼睛轻声说道，有趣在某些时刻是荒谬与愚蠢的结合，我不知道究竟是哪一方更荒谬，哪一方更愚蠢，但既然最开始动的是陛下，那么您便应该选择另一条道路，不然再如何动作，走的棋子总会比时平对方的那个人慢一步。长公主李云瑞缓缓闭上眼睛，沉默许久以后说道，另一条路，你是劝我暂时不要动？正是。长公主忽然睁开了眼睛，笑了，笑得极其纯真无邪。不动又有什么用啊，如果大东山祭天顺利的结束，母后总是会有去的那一天。难道你指望我永远被幽禁在这座别院里吗？袁弘道沉默少许以后也笑了笑，既然自己可以轻松地进入这间别院，那么长公主一定有许多方法可以轻松地离开这间别院。他知道长公主考虑的只是以后庆国的局面，无论从哪个角度讲，如果此次陛下离京的机会没有抓住，长公主再想东山再起能有什么机会呢？范闲。袁弘道试图说服长公主，在没有得到院里的进一步指示之前，他当然想将长公主的动作尽量拖延一些。这是您的机会。范闲。长公主来了兴趣，微笑说道，就算陛下将来要削范闲的权，但这也不会是本宫的机会。不止削权这般简单。袁弘道压低声音说道，范闲与北边的关系太密切，而陛下一旦将朝廷内部的矛盾平复后，刀锋定然要指向北齐，而这时候范闲会怎么做就值得考虑了，说不定到时就是您的机会。所以我得活着。长公主自嘲地笑了起来，你一定要活着。她有些懒散地笑了笑，不予置评，如兰花般的手指点了点桌上的茶杯。袁弘道起身替她倒茶的空档，这位女子缓缓低下眼睑，安静地想着。袁弘道的想法不为错，只是她不明白皇帝究竟是一个什么样性格的人，在这个天底下只有长公主李云瑞
最清楚他的皇帝哥哥是什么样的人，也只有他清楚眼下是皇帝给自己的机会。而如果自己没有去抓住这个机会，什么后事都不需要再提。皇帝有太多的机会可以杀死自己，但他不傻，自然是希望通过自己引出一些人来，君山会那些一直隐在朝野中的人，还有某位老怪物。他在心里想着，如果我赢了那不算什么，可就算我输了，皇帝陛下能够达成他的目标，那也是好的。想到此处，他的唇角再次露出一丝自嘲的笑容。洪道兄，你说杀人这种事情最后比拼的是什么？长公主微笑着看着他，袁洪道想了想以后说道，时间，机会，大事。不错，但又是错了。长公主缓缓低头说道，其实到最后比的就是最粗显、最无趣、最直接的那些东西，看看谁的刀更快，谁的打手更多。争夺龙椅其实和江湖上的帮派争夺地盘没有本质上的区别。陛下自大多疑，自以为计算的天下，但却忘了一点，不是所有的刀都在他手上。不要忘记以前我说过的一句话，因其多疑，他必败无疑。长公主冷漠的这句话为整件事情定下了基调。袁洪道笑了笑，知道不能再说服长公主，心头难免有些焦虑，但是却掩饰得极好，说道，太子和二殿下那边已经联系得差不多了，只等消息一致便着手安排。文官方面应该也没有什么问题，令人悲痛的消息最是能打击这些文臣们的心防，而且不论从哪个角度上来说，他们都没有理由拒绝。您说的很有道理。长公主微笑着说道，监察院始终是见不得光的，他们是很有力的工具，但在某些时候却永远不可能成为决定性的力量。只有朝臣们的支持，宫里的支持，陈平平又能有什么用？然后他微笑说道，听说婉儿一直在照顾那个将要生产的小妾，这件事情安排一下。大东山绝峰之上，范闲在门外看着坐在蒲团之上的那个人，那个蒙着一块黑布，身材并不怎么高大，却永远显得那般平静的瞎子，张了张嘴，却没有说出什么来。皇帝笑了一声，转身离去，将这个地方留给了他们叔侄二人。范闲走了进去，小心地关上门，确认身旁没有人偷听，这才纵容自己喜悦的神色在脸上洋溢出来，一把抱住那个瞎子，轻轻拍了拍他的后背。五竹还是那个冷漠的样子，这种冷漠和小严公子不同，不是一种自我保护的情绪示入，而是一种外物不系于心，内心绝对平静带来的观感。但当范闲紧紧抱着他欣喜若狂时，这个瞎子在范闲看不到的脑后唇角微颤，露出了一个十分难见的温柔笑容。可惜范闲没有看到啊，不然他一定会做出某些很变态的动作。一抱即分，五竹不是一个喜欢和人进行肢体上亲热的人，范闲也是，只是久别重逢，范闲无法压抑心中的喜悦，纵情一抱。二人分坐蒲团之上，互视彼此，安静许久，没有说话。